蔡医生，宝宝咳嗽持续了快1个月还不见好转，应该怎么办呢？首先你咳嗽不能太长时间的话，你不管他不去看医生啊。看了医生之后啊，你要是有急性的炎症啊那些感染引起的话啊，要及时的治疗这种啊。但是有一些治疗了之后，咳嗽的时间比较长的话啊，可能会是有一些表现是过敏性的那个咳嗽啊，我们或者说是叫那个慢性咳嗽啊，超过1个月是叫4个星期就叫慢性咳嗽。这种慢性咳嗽的话，可以是那个呼吸道感染之后啊，它那个一直是处于一种那个就是说过敏我们说的那个机体的一种过敏状态，它会引起它咳嗽。另外，除了这个以外其他的更严重的病，比如是那个支气管炎、慢性支气管炎相对来说，慢性支气管炎在小孩子比较少见一点另外的话，其他的病，比如有没有结核有没有其他的那个鼻炎那个过敏性鼻炎那些那个慢性的炎症会导致它会长时间的这种咳嗽所以的话还是要分清楚原因，因为不同的那个原因的话，处理的那个方法也不相同。